李宇桥的新升级皇冠，还把俩摞一起，还嘚瑟，有点东西就嘚瑟。加油啊！这冒杆的赛比到一半还得下来擤鼻涕。14岁专业组决赛。又来擤鼻涕，咋那么多呢？加油啊！妈妈不停地打气。最后一场赛了，加油啊！从14到16半决赛和决赛3轮一直没下场。雷毅脑门子喊，听到没有？妈妈们都有点懵了。16岁新星组决赛。发挥的不错，14岁、16岁双关。这次是真的凯旋而归了。这话让你说的，好像哪次讲的似的。新升级皇冠，还摞一起了，就把你嘚瑟的。行了，快去摘下来洗吧，这还有一身棕油呢。而且把我搓澡搓不掉，还有个肚子。洗头卸妆洗棕油，又是个大工程。跳30支舞是什么感觉？非常累，感觉非常那个，应该是感觉非常 nice。nice 个屁 nice！ nice 你咋不跳？累得脑瓜子嗡的。吃完药啦，可以睡觉啦。你以为就完了吗？明天还要继续赶路。明天去哪儿？明天去厦门。福州，你是不是从来没去过？这次带你去啊。那有什么用呢？不就是火车站吗？你说这话我得跟你讲，那不还有比赛场地有个酒店吗？我是乔乔，爱你哦。好了，我走了，今天你不用送我啦。你要注意安全啊！过马路注意安全。拜拜，好好跳啊！好的。自己一个人去集训地，妈妈今天没有去，你表现怎么样？特别遗憾。啥意思？我本来跳的特别 nice， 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哇塞，你的汗！因为你没来拍，有没有老师拍？我不知道，应该有吧。我一会儿让群里看看去啊。果然有老师拍。第二天，这些东西等我回来收啊。你去上课，中午回来再收，那不赶不上飞机了？没关系啊，这很多东西我都收好了，帮你装。那还有个箱子呢，那一桌箱子都已经收好了。啥时候偷摸收拾的？我收不就行了吗？你看你收的东西，你放哪你自己都不知道。我收的东西我放哪我还都知道。明显被嫌弃。啊，上课啦。拜拜，要记得吃早饭哦。中午下课后，这次的行李也算是收的很快的一次啊。明显话里有话，还得靠我。果然是自夸。你不让我收嘛，那不靠你靠谁呀？哼，那是有原因的。明显嫌弃我，因为我听不出来。出发西安。整个暑假都在外面，这次出发都不知道是跑第几站了。我是乔乔，爱你哦。出发西安，这次没有晚点。好像很少坐飞机没有晚点哈。是谁的心啊，也想留在黄土高坡？来跟我唱一首在西安人的歌。上次来西安没有体验到很多，这次我一定要体验一下。有一种旋律，它扯着嗓子唱歌，在它的风行人们叫它鼓楼风楼。
太美了。但是啊，女生就是要臭美的。我是乔乔，爱你哦。做完到洗换完妆啦。汉服美照也拍完了，接着就是好好比赛了啊。好看吧？好看，换衣服去吧。这一天又得换好几套。上场吧。换的真快。出发赛场。有请运动员代表李翔。第一次为运动员宣誓。谢谢热情的粉丝朋友们。运动员，我代表全体运动员宣誓，严格遵守比赛规则，坚决服从裁判。获得世界冠军，在2023年英国 International 世界公开赛12岁普拉丁舞的世界冠军，同时获得2023 GLC 青年各种对赛荣耀赛险12岁精英冠军，2024年 GLS 荣耀之星深圳站专业14、16岁组冠军，2024年度 OFB 金舞者长沙站12、14、16岁3冠。让我们掌声有请高平旭、李宇翔。I'm too busy working. I'm too busy dancing. 表演完赶紧换礼服，准备走秀。好看。一会儿走的大方一点，大方秀气一点。这次走秀是不是大方舒服很多呢？走完秀，赶紧换上赛服，准备比赛。我是乔乔，爱你哦。太好看了，舍不得穿。舍不得拆也得拆，你总不能穿成这样去比赛吧？实在是想象不出来穿汉服去比赛的画面。哎呀，回头我妈给你买，快脱！你看，一下子本来这么高，一下塌了，说你好丑啊！衣服可以给你买，这个法包可弄不了。于是就弄个大花扣上。哎呦我的妈！好了，别嘚瑟了，走了。第二天，接上题，西安比赛。 I'm too busy working. I'm too busy dancing. 超级精英组第2名。棒棒的，是不是要换衣服了？走，换衣服去吧。要换女单归服了，这满背的汗。呀，你这背后都湿透了。鞋子给穿好了。好好珍惜穿小白袜、小白鞋的日子吧。Just tell me you want. Every time I see your face I talk, I'm having more and more dreams. Please explain it to me. Just tell me why you're here. 喜获12女单冠军。谢谢粉丝们的喜欢和支持。看着你眼睛说我愿意，这颗心交给你，希望你好好珍惜。准备出发下一站。第几站了？现在北京出发。 Let's go。我们要去首都机场了，我们要回北京了，哈哈，我回家了。又是半年没见到爷爷奶奶。我是乔乔，爱你哦。哎，我跟你讲，今天这个盘头装备真的是七拼八凑凑出来的。这是我熟悉的九华圣光图片。确实总在这比赛。哎，明天在这里比赛，
感觉心都已经稳了很多。为啥？因为在这里经常比赛，已经有了未知经验。这是啥破经呀？好久没有晚上盘头了，这次又在北京，又是晚上盘头。我跟你讲，今天这个盘头装备真的是七拼八凑凑出来的。这些卡子是上一场比赛的，然后这个这个里面还只剩一点点绿藻，然后这个也是找别人借了，当初就是5万的。这不就是为了省钱吗？是的，这个也是上一场赛留下来的，七拼八凑。你妈使劲的省钱，你使劲的花钱。干什么？别在这里装傻了。先分个中分。我来分嘛。我自己分，你分的不值。这么低才能分值。哎呦我的妈！更歪了，你自己看着歪不歪？你真的服了，说他你不分谁也不。梳完头啦。让我睡觉有技术吧，头发一点都没有沾毛。那说明我技术到位。母女俩互给彩虹。先去化妆。I'm too busy working. 您练习你去赛场。铅笔对抗赛。I'm too busy dying, feeling bad. I'm too busy dreaming. 你陪我换。好，你进，你拉，那你就在这儿换。下场后赶紧换比赛服。好啊。真快呀！又来看 K 好嘿嘿啦！来，玩耍的冰箱，啦啦。赶紧换！我跟你讲，从现在开始回家要多长时间？1个小时。我1个小时到家之后，我还得搓东西，看着别人。先去爷爷家吃饭。先去爷爷家吃饭。时隔多年，再次能回到我亲爱的家中了。一日不见，如隔三秋。哎呦我的妈！我抱不动了。我是乔乔，爱你哦。乔乔这个暑假的行程可以说是特别充实了，每天不是在比赛，就是在去比赛的路上。当然还有训练。这一天终于结束了。我点的外卖到酒店了，赶紧走吧。呀，走嘛，没准有惊喜呢。真的吗？不相信。真的。知道你每天集训很累，特意给你买了斯凯奇毒蜂集训鞋，这鞋可轻了，一根头发丝就能吊起来，穿着训练太合适了。那快让我试试。穿着真舒服嘛！明天我要穿着它去训练。哎呀，感动到了。行了行了，赶紧睡吧，明天还早起上课呢。那我得坚持。第二天，今天我穿哪套衣服？不说我还忘了，昨天忘给你拿了，穿我新买的这套。哇，谢谢妈妈。这次彩虹屁给足了。快点冲上去！先体能热身。还好穿的体训鞋，前掌镭射切割设计，很好弯折，鞋垫也很 Q 弹，训练起来就不会那么累了。缓震回弹大底和加固 TPU 后跟，还可以降低落地冲击力，保护好脚踝。鞋底的前掌部分和后跟还加了耐磨橡胶贴片，有旋转的动作也不用担心滑倒。好啦，你真好看，没看我喽。怎么样？这个惊喜比较实用吧？谢谢妈妈，超喜欢。那你快去吧，马上拉练了。从他跳舞开始，每天练习的时间较长，强度也比较大。妈妈总是担心他跳舞的时候磕着碰着，看他那么努力，我这个当妈的也得做好最坚强的后盾，陪他一起加油。我是乔乔，爱你哦。虎牙不疼了吧？
该看你还瞎吃乱七八糟的糖不？我看看，还挺齐。我牙也没啥问题，那就不治了，不应该治了。都黑了还嘴硬。修完牙了，我来补偿一下自己。买点小东西。想买东西，理由可多了。怎么看怎么像个傻子。太像了，发卡都好几十个，还买。这挺好看。买这个，买这个吧。行，8块钱。可以，还不是放这儿了。我是神秘人 X。哎呦我的妈！一天戏可多了，别跳拉丁舞了，跑北影去吧。刚拍完汉服，这又穿越清朝当格格了。格格走吧，快点。收获满满之后，必须得看一场电影。休息一天，必须安排满满的。爸爸永远都是你最坚强的后盾。爸爸，哎，妈妈，这是什么造型啊？请别治啊！来的时候好好的，回不去了吧？走快点，走快点。在家待了一天，有点抓紧时间再次出发。短暂的休息，再次踏上征程。这一次又怎样？骄傲的善良，一切的绚烂，是家里的谁呢？上课，真的马不停蹄。马不停蹄啊！胜利的歌，我要再唱一遍。我是乔乔，爱你哦。这睫毛都贴飞起来。第一次对比赛装不满，一脸嫌弃的表情。下完课赶紧边吃饭边盘头，然后赶紧出发。到酒店啦！哎呦我去，个头不高，力气还挺大。现在都12点了才到酒店，幸好你今天跟我盘头头呢。我看干了没？摸一下。真硬，噼里啪啦的。挺好，后面完美。我现在对我盘的头越来越满意了。完美，我赶紧洗睡9喽。明天一早就起来化妆比赛了。这次没约上金妆，约的是流水线，就是有人给你画眉毛，然后有人给你画眼影呀，然后画腮红啊，然后画口红呀，就是不同的人来给你画，分工明确呢。去吧，快洗吧。但是我这个头发明天还不用卸，我后天还不在。2天联赛，明天比完了，我们直接赶到上海。第2天。起床了，乔乔，乔乔，哼，起床了，给你个起床气的眼神。嗨。第一次画流水线妆，看看效果。睫毛都贴飞起来，丑死！看一下，看一下。嫌弃的不要的，于是找人修改，改的还不错。我进去了。你压压脚背。有请首屈41五星组11岁以上拉丁舞半决赛的选手入场，有请。进了吗？把这个拿着，待会儿给我喝。进了吗？怎么可能没？谢谢。决赛前选手 solo。9号选手李锦乔，有请。喜获亚军。奖杯呢？都在这里面。接下来比12岁女单加油啊！我是乔乔，爱你哦。女单精英组拉丁舞决赛的颁奖环节，有请选手入场。又到了最紧张的环节。第6名获得者190号马雨欣，第4名获得者244号选手刘子月，季军获得者213号蔡可瑞，亚军获得者180号选手沈振怡。最后，让我们恭喜冠军获得者59号选手李宇乔。
去有那个最出神的我，几个出发，让我唱起这首歌，歌声快乐，成为你找到出口。冠军获得者59号选手李宇乔带来他的冠军打击表演。Just tell me you want. Every time I see your face, I talk. I'm having more and more dreams. Please explain it to me. Just tell me why you're here. Why you're here? 放饭了，走了，快点，我们要去退房了。现在已经超过2点了。满载而归。明天继续。有人。我是乔乔，爱你哦。带着我美丽的皇冠，希望下一站上海，希望它能给我带来好运哦。那妈妈先祝你好运，走，出发。Go！ 暑假我们不是一直在外面吗？今天是我们在外面的第37天。很多人好奇，就是他累不累？说实话，怎么能不累？我一个成年人都快累趴下了。走，出发。出发去赶高铁。但是好在他的性格还蛮好的。忙死了，就是神经比较大条的那种。时间刚刚好，到啦。这不又你好上了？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我的头发是真发。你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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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好。你这么累，你怎么还能嘚瑟呢？啊！哟，上车还知道抽时间学习，值得表扬嘛！晚上9点多，我们到达上海。此时我已经非常累了，看他这种表现，好像是在等我问他累吗？答案很肯定。呀，这累的都要吐了！快进来，快进来，这房间还不错。先别不错了，先把你吓死了。快来！哎呀，大力士也没劲了。第2天。乔乔6点半了，好了，今天再坚持1天啊！起床了，实在舍不得叫他，但是没有办法。起不来，真的起不来。这才是漂亮的妆容。看一下，看来这次画满意了。漂亮的拉丁妆，差距非常好，信心勃勃。换上战鞋，准备上场。You got me up in that, keep bleeding, I keep bleeding, love. I keep bleeding, I keep bleeding, love. 我是乔乔，爱你哦。收到老师开学通知。这是啥表情？我的暑假作业还有1本没写完，怎么办？妈妈，教我有什么用？跟我有没有关系？历史总是惊人的相似。急得直蹦跶。还有2天上学，1本暑假生活，数学60页，2天得把这本干完。是否能知道？而且明天还要坐飞机，写不了，我必须得今天就得干完，看我极限1小时干完1本暑假作业。开学之前的暑假作业现场终于迎来加班加点的紧张时刻，因为宫崎迪一再拖延，作业烂尾的结果基本已成定局。这个时候，你让我想到了好多成语：冰柜神速，奋笔疾速，行云流水，速战速决，马不停蹄，龙飞凤舞，一目十行，心急如焚，快马加鞭，1行千里，火急火燎，急侧白脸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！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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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！写完了1本，没想到还有1本。所有都被一笔带过。他所说的话有没有兑现？他真的有站在谁的对面？谁有？哎呦我的妈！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凌晨3点，不但跳舞卷，学习也这么卷。知道的你是补作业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你要考清北呢。
我是乔乔，爱你哦。今天第一天上学，我一定要精神满满。先去看一眼妈妈。妈妈还没起床，别人昨天工作太晚，早上挺累的，我还是自己做饭吧。第一次尝试做饭，你看这油，就剩这么一点儿，还是省了点用。感觉不够再加点，简直是手忙脚乱。好像熟了，再煮点汤圆。把汤圆加在牛奶里，会不会好吃一点？饭也做好了，我要去换衣服啦。叫妈妈起来吃饭。妈妈，起床啦！你做饭去。哎呀，你起这么晚还跟我做饭呢，等你做完就迟到了。我都做完了。抱着。光盘行动！我去拿书包了啊，你准备送我。等等，早上收到老师的通知，这几天持续高温，推迟开学。我昨天晚上补作业补到了3点半，今天我6点就起来做早饭，结果延迟开学。往里刷，我去睡觉。他转身就走了，像下定了某种决心，再也没有看我一眼，离开。我是乔乔，爱你哦。你作业写完了吗？你现在干啥呢？不会，你教师节了吗？我要用自己的零花钱给老师买点小盆栽。你直接送花多好啊！送鲜花。鲜花过2天就枯萎了，必须颜色要有新的东西。看似这种石板汉子，其实只有一个里面有。哎呦我的妈！看来这有钱就运气了，赶紧拿出来放兜里。兄弟，你不进，原来都是穿钱丢了，两个小心。800年前的事儿你还记得呢？你骑着小车去啊？对呀，这是行李箱。家很方便，我告诉你。你嘚瑟，有点东西就嘚瑟。这帽子啊，别晒黢黑，本来就黑。过去是亚洲人，回来就是。他回来了吗？我跟你讲，那个店里这个店员是我的粉丝。那有没有给你打折？老师，我不敢跟他讲价，我怕毁了我女神的形象。我去，你把它放行李箱里不闷死了吗？也闷不死，没那么贵，买的可好。哇，还行，不错哎，哇，不错，好看吧？他不是一直都想养植物和动物吗？由于我们不经常在家，怕养不好，所以就没有同意。虽然自己养不了，那就送给老师养，也是很开心的。我的小眼花绝对没毛病。那这个买的是啥？这是我自己。最后还是忍不住给自己买了一个。第2天，开学第1天送饭。我回来啦，吃饭吧。哎呦我去，热死我了！没有开空调吗？没有。好热。怎么样，妈妈做的饭有长进吗 ？Nice。吃完了，我走了，拜拜。哎，对了，妈妈，那个晚上记得带那个多肉啊，给老师必须要有那片心意，懂不懂？懂了，去吧，拜拜。我是乔乔，爱你哦。暑假在外奔波的第39天，第1了，棒，今天棒的，彩虹屁管够。师姐给我画的美丽的妆妆，我又给它卸掉了。快去洗吧，你真能演，干打雷不下雨，快点喽！还有这头呢，最费劲就这头呢。今天棕油应该还好搓一点。Yes， 看我的探花。先卸妆。乔乔一直在用这个轻柔宝宝儿童卸妆油，它是温和配方，不辣眼睛。这么浓的妆，挤3下就能卸全脸。1秒卸睫毛，不对，我这叫5秒卸睫毛。1、2、3、4、5，看。哎呦我的妈！这就是速度。我的个神嘞！溶妆速度快，卸得超干净。
洗完脸一定要记得擦面霜。现在立秋了，马上换季，天气也开始干燥了，所以一定要选一款对的面霜。这款轻柔宝宝儿童润肤霜就很好用，它是舒缓、保湿、修复3效合一的，擦在脸上水水润润的，特别舒服。轻松卸妆，再来洗最难搞的头发。哎呀妈！疼不疼？疼，好我的头发。这万娜没有选你的问题。赶紧去洗吧，锅盖。对，先把花服脱下来。差点忘了。好了，我要去洗了，拜拜。我是乔乔，爱你哦。有一点小泡泡。啥情况？不过没关系，我总要成长。我相信我自己的。暑假在外奔波的第40天。战绩还算满意，挑战长沙，出发，回去集训。你一路好忙哦，妈妈跟着你也好累。要不然你先回家休息2天，反正这次是集训，你也不用跟着。哦，可以吗？当然可以啊。既然他都这么说了，那我就成全他。那我现在就订票，我们一起去高铁站。OK， 走吧。走吧。5颗。别看他个子不大，力气还蛮大的。妈，这不是临时做的决定吗？我们买了临近的车票，所以需要快速的赶到车站。我走了，拜拜。差点没赶上，一上车车就开了。9点50给妈妈送上高铁，我就自己一个人在高铁站了。等老师过来带我去长沙，已经等了好长时间，老师他们还没到，有一点小泡泡。不过没关系，我总要成长，我相信我自己的。奥利给！自己给自己打气。哇，老师终于来了！出发长沙，我们上车啦！一上车就开始干饭，这是妈妈不在时才能吃上的美味。我是乔乔，爱你哦。